太太，昨晚顾总打电话回来，让我们安排吃的。你知道了以后就开始亲力亲为，你不累吗？没事儿，今天是我跟怀瑾结婚5周年纪念日，也是我生日。他让我做点吃的，肯定是和子婷给我准备惊喜了。他们爷俩的嘴巴可刁了，我能为他们做这些，我也很幸福。没有酒了。怀瑾他只喝79年的凤酒，我出去买一趟。总算买到了。他们回来了，肯定在给我准备惊喜。连素素，她怎么会在这儿？还穿着婚纱。素素，新婚快乐！怀瑾，谢谢你，我终于如愿嫁给你。原来惊喜就是在我生日这天，我老公在跟白月光办婚礼。素素阿姨送给你。谢谢宝贝，宝贝做的真好。你看，素素阿姨，你好漂亮，你还会拉小提琴，我想让你做我的妈妈。我的儿子也想认别人做妈妈。怀瑾，我知道你要送我什么，是那条项链，对吗？项链那是我妈妈留给我的礼物。谢谢大家。顾怀瑾可是京圈有名的清冷佛子，居然能跟自己的白月光初恋结婚。他们儿子都5岁大了，顾总把老婆孩子保护了真好呀，真恩爱。素素患癌，只剩1年可活了，他想让我给他补办一场婚礼，来满足他的遗愿。那我呢？顾怀瑾，我才是你老婆，你跟我隐婚就要跟他办婚礼。夏星，就这么自私啊？素素她身体不好，唯一一个愿望你都不能满足是吧？在我生日这天，我老公跟他的白月光结婚，我儿子喊别人妈妈，那我到底算什么？这样，一会儿啊，你们吃好喝好啊，都由我买单。妈妈，你回来啦！你怎么回来了？我不回来，怎么看到你们这么恩爱的一幕？夏星，这里都是外人，我跟你说过，我要给素素补办婚礼，别太自私了。我自私？顾怀瑾，我嫁给你5年，这5年你让我隐婚，现在却带着林素素登堂入室，来我们的家办婚礼，到底谁自私？夏小姐，对不起，都是我不好，我不该打扰你们的。怀瑾，要不我走吧。夏星，各位，实在不好意思啊，今天的婚礼仪式就先取消了啊。夏星，你闹够了吗？妈妈，这可是素素阿姨的遗愿，她身体不好。你不是教我说做人要善良吗？你怎么这么恶毒？我恶毒？顾怀瑾，我们离婚吧。夏星，这场婚礼我已经跟你说过了。那你知道今天是什么日子吗？我知道，只是以后我们可以再过。但素素她以后？什么以后？等林素素死以后。夏星，够了！我确实够了。顾怀瑾，
离婚吧。怀瑾，苏苏，叔叔阿姨没事吧？苏苏，叔叔阿姨，苏苏，顾怀瑾，我嫁给你5年，为你生儿，像保姆一样的伺候，可你的心里却只有白月光林素素。既然这样，我们彻底结束吧。叔叔阿姨，我把护身符给了你，它会像我一样保护着你。护身符，我儿子他身体不好，我想求个护身符，我愿把命给他。我跪了1天1夜求来的护身符，原来是你送给林素素的礼物。子婷，我要走了，照顾好自己。哦。既然你不喜欢我这个妈妈，我就再也不是你的妈妈了。顾子婷，从今以后，你可以如愿了。你真的想清楚要离婚了？那子婷呢？她更喜欢林素素，让他们一家3口在一起吧。你终于想清楚了，星星。你可是 Serena， 是最年轻的国际柴可夫斯基比赛的获奖者。你的演奏是天籁，不应该被困在家庭里。让我们欢迎世界小提琴手 Serena。5年前，你为了顾华简的生意周转，把夏夜之星给卖了。现在夏夜之星就在我们店里。经理，有人要买夏夜之星。妈妈，小星，你怎么会在这儿？小星，你怎么会在这儿？与你无关。夏小姐别误会，怀瑾和子婷是陪我来买夏夜之星的。你要买夏夜之星？不卖。西西说不卖就不卖，请出去吧。夏小姐，你为什么这么针对我？这可是 Serena 的夏夜之星，我要参加3天后的星河音乐会，很需要它。你知道的，我时间不够了。这世界上幻觉症的人那么多，难道每一个生幻觉症的人出现在我面前，我都要配合忍让吗？夏星，不就一把小提琴吗？为何如此咄咄逼人？再说了，你根本就不了解小提琴是什么，还在这丢人现眼。这把夏夜之星是10年前由国际大师石美为他女儿所制，以红色漆面为亮眼，音色温暖，最适合演奏巴洛克音乐。你怎么会知道这些？肯定是现学现卖的。妈妈，你非得这么针对素素阿姨吗？你又不会拉小提琴，干嘛抢素素阿姨的小提琴？她和你不一样，她小提琴很厉害的。
夏小姐，到底要我怎么样，你们才肯把这钱卖给我？夏星，这把小提琴我买定了，你现在赶紧回家，别在这闹。顾先生，你是不是忘了我们马上就要离婚？现在的你有什么资格管我？夏星，这把夏夜之星我买定了，你今天的不卖也得卖。我还真不知道顾总在沈氏集团的店这么臭。谢谢。沈总，沈总，这把小提琴是你的？没错。沈总，有事好商量吗？这把小提琴我买了，开个价。顾总，你刚刚没有听星星说吗？他说不卖，那就不卖。夏星，什么时候跟沈总这么熟悉了？这好像和你这个前夫没有什么关系啊。他怎么对我的事情这么了解？顾总，请回吧，沈氏集团不欢迎你。你堂堂一总裁，也不想看到明天八卦头条是顾总被当街赶出沈氏吧？我走。阿姐，你以前知道夏小姐和沈总这么熟悉的吗？现在怎么办呀？3天后就是星河音乐会了，我代表顾氏集团必须得获奖呀。放心吧，我会想办法给你另找一把小提琴。好，那你跟夏小姐真的要离婚吗？他就闹闹脾气，冷静2天就回来了。我跟他是不会离婚的。是啊，妈妈才不会离开我们呢，我和爸爸就是她的全部。夏星，夏夜之星等了你5年。沈总，5年前是你卖了他，5年前是你卖了他。我今天来是易言告诉我，说你想重回演奏圈。我代表沈氏，正式邀请你作为沈氏代表参加3天后的星河音乐会。星河音乐会4年一度，赢乐德集团会获得大奖，这么重要的场合，沈总确定要让我代表。等你5年的不只是夏夜之星，还有我。谢谢啊，加入沈氏集团吧，我会为你量身定做全球巡回演奏会，让你成为世界级演奏家。然后我想，抱歉，沈总，我要结婚了。沈总啊，所以你愿意吗？沈总信我。当然，除了你，没有人能代表沈氏。原来被信任是这样的感觉。只要沈总相信我，我会赢的。夏星，欢迎回来。这一次，我不会再错过你。我们沈总终于开窍了。星河音乐会见。好的。
苏苏，苏苏，怀姐，我不怕，我送你去医院。是夏小姐吗？你起来，我没事。我先送你去医院啊，走。还在你心里面，我从来都不重要。The sound of the silence is deafening. 10 billion decibels shattering. 香香， Forces of 你没事吧？ gravity take on me, weightlessness forsaken me. Who is born is astronomical. Who is born is 香香，你醒了？走，小心，感觉怎么样？夏小姐，你终于醒了，你丈夫在这守了一夜呢，现在终于可以放心了。麻烦去交一下住院费吧。我去吧。你好好休息。你好，夏小姐，你确定是对方撞了您？没错。事发路段没有监控，那位车主咬定是您撞了他。我们现在还在调查，有结果了会通知你。麻烦了，林素素，你是想要顾怀瑾，2选1。也不知道是谁这么狠，星河音乐会马上就开始，在这个时候撞。放心，我不会守着的。夏晴，你怎么会在这儿？夏晴，你怎么会在这儿？顾先生，这不是明知故问吗？和素素撞到一起的人是你，是。所以昨天你给我打电话的时候，你也在车里。对不起，我不知道你在现场。是呀，你不知道我在现场，所以你就能毫不犹豫地挂断我的电话。因为在你的心里本来就没那么重要。顾先生来找我有什么事，还是直说吧。你为什么要撞素素？是他撞的我。夏小姐，你怎么能说谎？你明明知道我要去星河音乐会，你为什么？你打我骂我都好，你怎么能撞我的手？少来我这演戏，不吃你的。素素，夏星，你太过分了！素素她身体不好，只剩下1年可活，你好端端的为什么要处处针对她？赶紧给我道歉！夏星，你怎么又气了素素？你就这么看不惯她？而且不是我，真的不是我，你不要不接我电话好吗？我知道错了，我给林素素道歉。以前只要林素素这样演戏，为了挽回我们的爱，我就会道歉。可现在我明白了，我的退让只会让你们变本加厉。你以为你是谁？我为什么要听你的？你说什么？我说我已经签了离婚协议。你以为我还会像以前一样，为了让你高兴跟林素素道歉吗？顾怀瑾，我告诉你，不可能了。夏小姐，你不要因为我生怀瑾的气，你有什么冲我来好了。是不是只要我死了，你就放过我们？好啊，那你就去死。夏星，那你就去死。夏星，既然夏小姐让我去死，那我就去死好了。素素，你干什么？下来！我知
知道夏小姐恨我，现在那么恨我，那就让我去死好了！你冷静点，你冷静点，你冷静点！我就不该回来，不该出现在你的面前。死！有本事就跳下去！林素素，你真该去演戏，不过就你这演技，也只有姓杜的危险。夏星，你撞了素素，你不仅不道歉，你还让她去死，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恶毒了？你再不道歉，法律责任你负得起吗？顾怀姐，以后我做什么都与你无关。夏星，你非要这么作是吗？我最后再警告你一次，只要你去跟素素道歉，我可以原谅。车祸的事情，我可以替你去解决掉。够了！人不是我撞的，我也不会道歉。顾怀姐，我希望以后除了离婚之外，家和无更生。好啊，记住你今天说的话，别哭着回来求我。你永远都不会是我的后路。婶子，我给你买了吃的，先吃点东西吧。谢谢。这是我最爱的蛋包饭，我最爱的蛋包饭。沈总，你还记得？是啊，这还是新街口那家。怀姐，我鸡蛋过敏。夏小姐，你不喜欢我吗？以后我不让你做饭了。夏星，你又在整什么幺蛾子？素素身体不好，你明知道她对鸡蛋过敏，你还给她做蛋包饭，怎么？你想害死她？妈，赶紧倒掉，以后不要再做了。没事，一会儿出去带你们吃。你们都忘了，这是我最爱吃的。原来还有人记得我爱吃什么。怎么了？没什么。先吃饭吧。怎么了？啊，没事儿。别看了，网上这些我会帮你解决。这女的真坏呀！人家林素素只剩下半年时间了，她竟然想让人家去死。听说那个夏某人自从结婚之后就不上班了，就是一个一无是处的家庭主妇，和素素根本比不了。这些事情我会帮你处理的。不用，这不过是顾怀瑾想逼我道歉的手段。他以为我真的走投无路。你有办法？林素素以为没有监控，又撞毁了我的车，就万无一失。但她根本就不知道我的行车记录仪没有坏。3天之后，星河音乐会上，我会当众公布这段视频。除此之外，我还需要你帮我一个忙。好，我会全心全意支持。沈总，这次真的太谢谢你了。我很愿意为你做这些事儿。什么？如果你真的想谢我，那不如给他请我吃顿饭吧。好，一定的。星河音乐会上，我一定要让全世界的人都看到林素素的真面目。夏小姐，这是沈总为您准备的。I am the storm that is
is approaching, provoking my clouds in isolation. 从今天起，我为自己。怀姐，谢谢你，还特意给我买阿玛蒂小提琴，让我能参加今天的演出。你喜欢就好。素素，今天这里就是你的主场，你肯定能赢的。听说沈氏这回找的是 Serena。是啊，那可是天才小提琴家 Serena， 还获得国际大奖。当初啊，可是国内最顶级的天才。可是3大5年前，不知道为什么突然隐退。他现在重出江湖，今天第一，肯定没有悬念了。你们懂什么？Serena 5年没演出了，谁知道她现在什么水？素素才是最厉害。怀姐，你放心，就算是面对 Serena， 我也会尽全力。别给自己太大压力。谁也没有想过 Serena 会重出江湖参加音乐会。顾总，顾氏集团是国内首屈一指的音乐世家，您太太肯定对小提琴颇有造诣。今天怎么不是她来参加？她呀，她不懂这些。是啊，夏小姐对音乐不感兴趣的。哼，她一个家庭主妇来这种地，不是闹笑吗？阿义，别这么说。原来顾总夫人不懂音乐啊，怪不得不带她。那她怎么嫁到顾氏的？我还以为顾总夫人能和 Serena 较量一下呢。是啊，是沈氏的车，Serena 来了。就是 Serena， 我5年前见过她。夏星，夏星，你来这干什么？这和你无关吧？夏星，星河音乐会那是国内顶级音乐会，来的都是国内一流的演奏家，这不是你该来的地方。是不是我该来的？一会儿你就知道了。别忘了，我们马上就离婚了。我要怎么样都和你无关。夏小姐，今天对顾氏可是很重要，我要代表顾氏演奏。你来这里是想让顾氏难堪吗？我求求你不要这样。对呀，夏雪，你一个家庭主妇来这种地方干什么呀？你该不会是来当保洁打扫卫生的吧？阿义，大姐，素素，我看你们就是对她太客气。她这一身的油烟味儿，就该滚回家做家务。来这么高雅的地方，简直就是玷污了空气。张烨，你明知道林素素心里只有顾怀瑾，还上赶着当舔狗，自取其辱的人是你吧？夏小姐，你怎么能这样呢？我们也是为你好。你身为顾氏集团的夫人，却什么乐理知识都不懂，多尴尬呀！这就是网上那个夏星，她不就是个家庭主妇吗？原来不是斯维纳。今天来的不是商业巨头，就是演奏家或者大名鼎鼎的乐评人，他来干什么？听清楚了吗？别在这丢人现眼，赶紧走。顾怀瑾，你甚至都不问我原因，就下意识断定我丢人。夏星，你到底在做什么？给我走！谁敢让我的人走？顾总，星星是我的人，你凭什么让他走？夏星是我的人，你凭什么让他走？沈总，这话什么意思？你听不懂吗？今天的音乐会是我邀请星星过来演奏的，他将代表沈氏来参与这次竞争。沈总疯了吗？之前不是要找 Serena 吗？现在竟然找了个不懂音乐的门外汉来代表沈氏。这不是要把星河大奖拱手相让给顾氏吗？对呀，沈总，你在开玩笑吗？4年一度的星河音乐会，来的人可都是圈内大咖。你找夏小姐。是啊，沈总，你疯了吧？找一个家庭主妇拉小提琴？这2位顾总的好朋友，这么替我操心啊！哎，沈总，素素也是为你好。夏星她是家庭主妇，你再了解不过了。
这么顶级的音乐会，不怕输啊？我不会输。沈总，我可是伯克利的优秀毕业生，在圈内也有名气。你觉得我会输给夏小姐？是啊，你怎么可能赢得了夏星呢？林小姐既然这么自信，不妨我们打个赌。夏星，你还敢打赌？素素，答应他，让他丢人丢到家。夏小姐想赌什么？比赛的结果不仅是沈氏和顾氏的竞争，也是你我之间的输赢。你输了，就把我妈妈的项链还给我。怎么，不敢？夏小姐，我无意和你作对，但既然你要和我赌，那我们就赌。只是你输定，那就拭目以待。一个家庭主妇还装上。夏星，你要是输了，丢人现眼的时候，别哭着求我。顾总，我沈延明不会输，夏星更不会输。你的夏夜之星。沈总，不怕我会输吗？我相信你，你绽放过的光芒，我清清楚楚。夏夏，星星也会被漫上尘埃，但当烟雾散去，依然闪耀。你要做的就是绽放你的光芒。谢谢，我等这一刻等了很久了。我不会让你失望。哼，大名鼎鼎的沈总也准备过来输比赛了。夏星是你老婆，你就那么想让你老婆输啊？你也知道她是我老婆，我就奇了怪了。你说顾总的老婆一心想为了我赢，顾总不应该反思一下自己的问题？我倒是不知道沈总还有当小三的票。顾总，不被爱的才是小三，我还得谢谢顾总，有眼无珠，不知道珍惜，才让我有机会和星星在一起。哎，等我和星星结婚了，我一定第一时间给你发请帖。我得好好谢谢你这个大恩人。沈总，未免也太不要脸了吧？承让，跟顾总比啊，还差点。嘴皮子耍得挺硬，一会儿就等着输了后悔了。顾怀姐，你永远不知道，我最后悔的就是5年前让星星跟了你。音乐会正式开始，第一位登场的是林素素小姐。这就是阿玛迪小提琴，是比夏夜之星还要好的小提琴。林素素的演出也配得上这把小提琴。好久没有看过这么厉害的演奏了。好听，真没想到林小姐的琴技竟然如此了得。怪不得顾怀瑾如此宝贝她，疲惫和心情不好的时候听她弹奏一曲，简直心旷神怡啊！顾氏集团这次稳了。夏小姐真的要上去自取其辱吗？这会儿不装绿茶了。你知道阿锦把项链给我的时候说什么吗？他说只有我才配得上这条项链。还有啊，子婷今天还说这护身符一定能保佑我赢呢。夏小姐不仅在爱情和亲情上输给我，就连比赛也要输给我了呢。那就走着瞧了。素素，
刚才真厉害，全场都为你欢呼，你一定会赢的。谢谢你，阿义。不过夏小姐好像有所准备，我好担心呢。怕什么？我正准备开直播，还砸了好几百万买流量。他夏星不是喜欢出风头吗？我就让他在全世界面前出个够。但是阿义，这样给夏小姐难堪，好像不太好吧？苏苏，你呀就是太善良。我今天一定要好好治治这个夏星。下一位，夏星小姐。夏星现在退赛。顾怀瑾，你发什么疯？我知道，你就是看不惯我跟素素走得近。我跟你说过多少次了，素素她只有半年可活，你一定要作吗？非要让自己丢尽脸面才行是吧？顾怀瑾，你没那么重要。夏星，我最后再警告你，现在离开。你连小提琴是什么你都不知道，你怎么演奏？上台干什么？丢人吗？如果你想要项链的话，我会想办法问素素借过来。够了，那是我母亲的项链，借过，这种话你也说得出口？顾怀瑾，你什么时候才能明白？我说和你离婚，不是在开玩笑。夏星，我让你狂，待会儿我就让全世界的网友看到你丑陋丢人的窘态。听说她之前就是个家庭主妇，根本就没有碰过乐器。沈氏这次怎么了？他们找的不是 Serena 吗？怎么让一个家庭主妇上台？难道是打算提前认输了？过去的每一天都为将来铺垫，瀑布和雨点做事的磨练，开家店赢钱都不值钱。他竟然会弹小提琴？怎么可能？我说你应该快乐，世界本就是彩色，享受热烈世界，不为爱附和。我就是我，我就是啊，竟然有这么好听的琴声，连我这个不懂音乐的人都听得入神啊！我是学音乐的，我懂这个小姐姐的实力绝对不一般，跟5年前的 Serena 比起来，也有过之无不及啊！这绝对是大神中的大神呐！夏星，欢迎回来。夏星，他真的会拉小提琴？我这种水平怎么配坐在这里点评夏小姐呢？这种质量的演出，我已经太久没有听到过了。在她身上，我仿佛看到了 Serena 大师的身影。听说神日这次请的就是 Serena， 难道夏星就是传说中的 Serena？ 我竟然输给了夏星！很精彩，和当初一样。夏星，你为什么从来不告诉我你会小提琴？说什么？顾总向来只关心我家务事做得好不好，在你眼里我就是个保姆。你会关心一个保姆会不会演奏小提琴吗？又或者说，顾总在意吗？在我和你结婚的这5年时间里，你有1秒在意过我？曾经的我陷在这样的牢笼里，做了一切，希望你能看到我。但是现在，你在不在意我是谁，对于你我而言都不重要。夏星，看样子，顾总，顾氏集团这一次又要输给我了，不如直接宣布结果吧。
夏星，你肯定是作弊！你一个家庭主妇怎么会拉小提琴？还拉得这么好？狗眼看人低！我不服！你们沈氏明明请的是 Serena， 你凭什么上台？我要求取消这次的比赛，重新开始。庄野，你怎么这么蠢啊？夏星就是 Serena。什么？你是 Serena？ 不可能！怎么不可能？沈氏向官方递交的资料写得清清楚楚，夏星就是 Serena， 是你们有眼无珠。如果你真的是 Serena， 那你怎么可能会？会什么？会在顾家做了5年的保姆。是啊，以前是我太傻，但现在不会。小星，顾总，你已经输，既然输了就要输得起。是啊，顾总，你千方百计地找来了一个林素素，以为她能代表顾氏赢得星河音乐会，殊不知大师就站在你身边。说起来，我还要谢谢你呢，顾总。怎么可能？夏星真的是 Serena， 素素真的输了。原来您就是 Serena 大师。恭喜 Serena 大师回归！今天的星河音乐会第一非您莫属。现在就可以直接宣布结果 ，Serena 大师就是第一。顾氏和沈氏的较量当中，沈氏赢了。恭喜！这话应该我跟你说。Serena 是你，我让你付出的日子，就是退出乐坛的日子。夏小姐，原来你真的是 Serena。既然你已经这么厉害了，为什么还要故意开车撞我，影响我发挥？阿姐，我不是故意说出来的，大家不要在意，夏小姐不是故意开车撞我的。苏苏，你怕什么？就是这个女人撞的你。哼，就算她是什么 Serena 又如何？她就是个心狠手辣的杀人凶手，她凭什么赢？是啊，差点忘了，夏星可是杀人凶手，这 Serena 大师怎么会做出这种事？林小姐问得好，正好，关于这场车祸，我准备了些东西让大家看。既然大家都来了，那我准备了东西让大家看看，看过之后再来评定，到底谁是杀人凶手。什么事儿？这车祸现场视频，你看一下。你说林素素撒谎？夏小姐现在应该要把这段视频当众发出来，你看怎么办？发出来的话，林小姐恐怕要身败名裂了。想办法，1分钟之内把视频替换掉。是。没想到顾总在夫人和林素素之间，还是选择保全林素素。难道你还不承认，你就是故意撞林小姐 ？Serena， 这件事如果传出去，你的名声就彻底毁了。林素素小姐只剩下半年时间，你却多次辱骂，甚至让她去死，你对此如何回应？这一切都等看过视频之后再说吧。怎么回事？不是要看视频吗？这视频呢？我还以为有什么大料要爆呢。他能 Serena 就这么欺负人的吗？ Serena 在哗众取宠吗？你虽然是大师，但是故意撞人也是免不了法律责任的。搞什么飞机？不会要故意拖延时间吧？夏小姐，那段视频不知道什么时候被替换掉了。顾怀瑾，你还真是爱林素素，哪怕知道真相，也要保护她。没关系，我这里还有很多备份。现在我的云盘空间里就有这段视频，或者不用投屏也行，我直接当着大家的面播放出来就好。够了，顾总，您太太是杀人凶手，你现在要大义灭亲吗？你会和夏星离婚吗？夏星既然是杀人凶手，这样的人就算是 Serena 怎么能赢比赛？这件事情就是在侮辱我们音乐会。跟我走。今天的音乐会就先到这儿，赶紧回去。凭什么？难不成你还想让我继续替林素素背这口黑锅，承担所有的骂名？夏星，
别再闹了。我闹？难道不是吗？你瞒着你是 Saria 的事实，代表沈氏来参加音乐会，让沈氏来赢故事，这不是在闹吗？你别忘了，你是我老婆。你也别忘了，我要和你离婚。离婚？离婚是不可能。你少拿这件事情威胁。如果说是因为车祸，好，我可以给你一个交代，还你个清白。这件事情到此为止，不然你毁了素素。你所担心会毁，你有没有想过，我的名声已经被毁了？素素时日无多了，你为什么一定要跟一个快死的人计较？快死？你确定他真的快死了？你想说什么？要不要打个赌？就赌林素素半年之后会不会死？无聊。怎么，你不敢了？现在医疗条件这么先进，阿义又在全力为素素寻找名医，她的病未必没办法得到治疗。顾怀姐，我要和你离婚。夏行，你到底在闹什么？还有，你这些威胁手段跟谁学的？沈叶明啊，我告诉你，你以为他真的在乎你吗？他不过是为了和我竞争，利用你而已。顾怀姐，你到现在还以为我在和你闹着玩吗？你喜欢我不是吗？这么喜欢我的你，怎么可能会跟我离？原来你都知道，但你还是选择了连素素。难道你觉得我喜欢，就应该被偏爱的有恃无恐，对我肆无忌惮，觉得我不会离开你是吗？顾总，不好了，阿姐出事了，怎么了？顾总，网络上突然出现了很多对林小姐不利的视频，压都压不下去。我不是跟你说过，让你把这次的消息，包括直播还有视频全部封锁吗？现场已经全部封锁了，什么都传不出去。但是这些消息的来源不是现场，而是什么？别磨叽了，这个新闻现在在全球的广播大屏上投放，撤都撤不下来。阿姐，现在外面已经彻底乱了。什么？真正的杀人凶手是林素素？林素素，你自己主动撞人，还污蔑夏小姐，这样的杀人凶手不配出席我们音乐会。阿姐，你听我解释，不是这样。是你做的？是我。所以你刚刚跟我谈的那些，都是拖着我的借口。顾总只手遮天，我自然要做两手准备。如果你不来，或是不去阻止我，那这后手自然也用不上。所以，你跟沈一鸣联手，夏星，你够狠啊！对付人渣不需要留情面。夏星跟以前不一样了，难道他真的只是想跟我离婚？哎，阿姐，素素晕倒了！素素，赶紧送医院！素素，等下。素素现在很危险，给我让开！我只是拿回属于我自己的东西。阿姐，快去医院吧！顾怀瑾，在你心里，林素素永远更重要。沈总，谢谢你。夏夏，你一定要这么客气吗？谢谢你，阿明。今天是你替沈氏赢了，该说谢谢的人是我。谢谢你给我机会，让我重新开始。一切都过去了。是呀，过去的5年里，我陷在婚姻的牢笼里，想向他证明自己的价值，结果越陷越深，失去了自我。但现在我明白了，婚姻不是一切，不管何时，只要我及时抽身，依然能够重新开始。我会陪着你的。我看他夏星就是故意的，明知道素素身体不好，还把事情闹大，现在网上都在骂素素。阿姐，夏星讨厌我不是1天2天，这次他能够把视频发在网上，足以说明他恨不得我去死。素素，你为什么要说？车祸的时候，我有片刻的眩晕，等回过神的时候，发现车子冲撞过来，就以为
以为是夏小姐冲的。阿姐，素素当时也不知道那个女司机就是夏星啊，而且她为了自证清白，还悬赏找目击证人。谁知道那些目击证人那么不靠谱，为了点钱啊，在那胡编乱造。素素也是受害者啊。再说了，素素本来就时日无多，如今还受到网暴，夏星这不是想让素素死吗？事已至此，我说什么你都不会再相信了。阿姐，你走吧。你先养好身体，网上的事情我会替你解决掉。阿姐，你不会还怪素素吧？素素生着病，还想为你赢得音乐会，她夏星呢，在那勾搭沈夜明。我看呀，她跟你闹离婚，就是因为勾搭上沈夜明了。阿姐，阿姐，哦，我在想，他真的要跟我离婚？就算他是 Serena 融合，还不是该给你洗衣做饭？我看呀，他就是嫉妒素素，根本不可能跟你离婚。夏小姐明明和阿姐你结婚了，怎么和那个沈总那么熟悉？沈总还那么护着她，难道他们两个肯定早就勾搭上了？他夏星根本就不是什么安分守己的，肯定是拿沈夜明来刺激阿姐。哼，真以为阿姐会在乎他呀？够了，你先养身体，其他的不用担心。阿姐，我不想在这里，我能去你家住吗？在这里，我担心那些网暴我的人会找过来。是呀，这里很危险的。谢谢你，阿姐。小星，小星，我又不舒服了，我去给你做药膳。小星，你回来了，不跟我闹了。小星，顾先生，小星人呢？顾先生，您糊涂了吗？太太已经离开很久了。哦，对了，这是太太留给你的。您之前为了林小姐的事儿，一直没回家。他竟然真的签字了？是啊，太太已经把她的行李收拾好，打包带走了。哎，太太嫁到这个家5年，行李就那么几件。那个林小姐只是住进来几天，就恨不得把整个家都给霸占了。他就是想拿这个来要挟我的。子婷还在这儿，他不可能跟我离开。爸爸，哎，子婷，你怎么还没去幼儿园？妈妈叫我起床，洗碗了。怎么不叫他起床？顾先生，平时都是太太叫小少爷起床的。那早餐呢？先生，您和小少爷脾胃虚弱，平时都是太太给你们做1日3餐。他是专门研究的药膳，我可不会做。那药膳做起来得1整天呢。那我雇你们来是干嘛的？没有妈妈在家才好呢，她只会不让我吃这个吃那个，天天逼我喝咸难喝的东西。现在终于逃离她的掌控了。小少爷，看你这话说的，太太为了你们俩的胃，每天光熬药都得3个小时，好容易把你们俩的胃都调理好了，能歇歇了。可是什么？还不是那个林小姐，她尝了一次就说很好吃，你就让太太也给她准备药膳。是吗？您不会忘了吧？林妈，我今天想吃番茄炖牛腩和糖醋排骨。好，好，好，我马上给你做。那我去买菜了，去晚的话，蔬菜该不新鲜了。林小姐又该以为是太太故意做不新鲜的饭菜，想要害她呢。林妈，您这什么意思？你之前一直让夏星给你做饭。阿姐，你知道我身体弱，所以你生气了吗？他怎么这么容易哭？怀姐，
我求求你，你不要让我见不到子婷，他现在生病发烧，离不开我的。你推素素落水，害她住进了重症监护室，到现在你都不肯道歉。只要你不肯道歉，我就不会让你见子婷。可是真的不是我推的呢。华姐，我求求你让我进去吧！我知道错了，是我推的林素素。我们走了很久，没有争吵过。你还没走啊？夏欣好像很少，但是我第一次见到过。阿姐，既然你不愿意，我以后不这样了。对不起。好了，既然药膳对你的身体有好处，那我就专门找人给你调养身体，专门照顾你的起居。不用了，那药膳难吃的要死，我全部都给你。开出的菜单不过是为了为难夏欣吧。好了，就这么定了。舅舅，夏欣阿姨，你认识我？他从小就是你的粉丝，一直在欣赏你退圈之前的演出。是啊，我最喜欢夏欣阿姨了，我想让你当我的舅妈。你胡说什么呢？他刚回国，在星城幼儿园上学，我想找个人照顾他。我就要夏欣阿姨。不要胡闹！你知道的，我从小就没了妈妈，可怜巴巴的跟着你，你工作没时间陪我，把我丢给保姆。我就要夏欣阿姨。没事的，正好我最近有空，而且对星城幼儿园比较熟悉。顾子婷就在那儿。太好了，我也有夏欣阿姨啦！夏欣阿姨，我好幸福呀！哟，这不是顾子婷家的保姆吗？怎么今天来送沈西了？保姆？是啊。我之前还以为你是顾子婷的妈妈，结果他说他不是，说你只是他们家的保姆。他说他的妈妈是林素素，很漂亮。原来我在顾子婷心里只是一个保姆罢了。你这是又做沈西的保姆了？她不是保姆，她是我的妈妈。欣欣阿姨，你的脸色好苍白，我们要不要去看医生？不用了。欣欣阿姨，我刚才乱说话了，但是我真的很想你当我的妈妈。如果你是我的妈妈，我就是世界上最幸福的小孩。谢谢你啊，西西。放学我来接你。好，去吧。夏小姐，你是来找子婷和阿锦的吗？他们现在不在这里，要我带你去找他们吗？夏小姐，别以为你是 Serena， 出了风头就能让怀瑾对你回心转意。我告诉你，不可能的。怀瑾和子婷的心里只有我。怎么不继续装绿茶了？装又怎样？怀瑾和子婷爱我，所以他们信我。你夏欣是不装，可他们信你吗？归根结底，还是不爱，是吗？他们两个人的爱我也不需要。林小姐这么喜欢捡垃圾，捡去便是。还有，如果顾怀瑾真的这么爱你，麻烦你转告，抓紧时间跟我离，而不是让你当一个上不了台面的小三。站住！
叔叔阿姨，你没事吧？子婷，阿姨没事，这件事情千万不要告诉你们。你为什么要推叔叔阿姨？在顾子婷心里，我到底是什么？你要干什么？我不允许你再欺负素素阿姨。素素，怎么了？这是？没事吧？夏星，这个世界上怎么会有你这么恶心又恶毒的女人？一定是你把素素推倒了，你不把她害死，你不甘心是吗？我恶毒，跟你比起来，我还差得远。好，我今天就替素素教训教训你这个毒妇！够了，快打电话叫救护车！阿姐，这个女人刚刚把素素推倒了，绝对不能轻易放过她。张毅先生，你刚刚都不在现场，究竟是哪只眼睛看到我推林素素？还有，大家都是成年人，要为自己说的话负责。污蔑诽谤是要坐牢的。看到了，就是他推的。阿姐，你看到了吧？连亲生儿子都这么说的，这事还能有假吗？这就是我生出来的儿子，我用心照顾他，爱他，他却狠狠背刺我。幸好我已经不在意了。夏星，是不是你做的？你觉得呢？阿姐，你别怪夏小姐。素素，你对这个杀人凶手这么客气干什么？素素阿姨，你别太善良了。要是这次妈妈不给你道歉的话，我就再也不认她了。你随意，只要我的手没事，这件事要不算了。好一朵出淤泥而不染的白莲花。林小姐，既然你没事，那你告诉大家，是我推的你。不是夏小姐推的我，是我自己翻眼。素素，你到现在还护着这个恶毒的女人干什么？她一而再再而三的欺负，绝对不能这么算了，一定要让她付出代价。素素阿姨，我看到了，就是我妈妈，我一定让她给你道歉。所以，到底是不是推辞？对你来说，这个答案还重吗？你到底是不是夏星推的？直接拿出证据不就行了？这个就是林女士为什么会摔倒的视频。视频？可那个地方根本没有监控啊！林小姐为什么会以为这里没有监控？那个地方确实没有监控，但当时阿西刚好想拍现金，没想到就随手拍到了这么有趣的女人。幸好阿西随手拍了一下，要不然呢，星星就是跳进黄河也洗不清了。我没说是夏小姐推的我，可刚才大家冤枉我的时候，你也没说不是我，还不是因为子婷说她看到了，你亲生儿子都这么说，谁会怀疑谁？妈妈当时和素素阿姨离得很近，然后素素阿姨就摔倒了。我以为你为什么以为你自己的妈妈就是个坏人呢？因为她总是欺负素素阿姨。我不相信，星星阿姨温柔又善良，她绝对不会欺负别人。是你们都在欺负星星阿姨。星星阿姨是世界上最好的妈妈，她是我的妈妈，不是你的妈妈。离我妈远一点。可你从来没有把星星阿姨当成妈妈，你只把她当成保姆。从今天开始，我绝对不会再让你们欺负星星阿姨的。没想到第一次得到肯定，竟然是西西给我的。夏星，这孩子谁呀？我侄子，夏小姐在带他。好啊，夏星，你宁愿去带别人的孩子，都不愿意管子婷。啊，你已经多久没回家了？或许是因为带别人的孩子能赚到钱和小朋友们的喜欢，带自己的孩子不但得不到半点尊重，还要被说成保姆。既然你们没有把她当成妻子和妈妈，没有尽到丈夫和儿子的责任，那凭什么要求她做一个合格的妻子和妈妈呢？单总，这是我们的家务事，你一个外人没资格多嘴吧？没错，既然是家务事，外人确实没有资格说什么。但是林小姐她为什么可以插手？难道说
他也是你们家人。夏夏，一会儿跟我回家，子婷也需要你照顾。我说过了，我不会回去。我们走吧，说好带你去吃好吃的。走。不准走！你是在为你刚才说谎的行为准备道歉吗？我才不道歉呢！既然不道歉，那就让开。我不许你照顾他。我为什么要听你的？因为你是我妈。我是你妈妈，我不是你保姆。夏小姐，童言无忌，子婷还小，你何必跟一个孩子计较呢？林小姐，这是我的家事，你一个外人没有资格读。我们要走，让开。今天你要是走了，你就不是这个妈。我和这个野孩子，你只能选一个。好，那我选沈西。走吧。站住！你又想干什么？子婷是你的亲儿子，你却选择别人。你现在想起他是我儿子了？夏夏，你选择沈西，到底是为了气子婷，还是想要成为沈西的生人？你什么意思？你说呢？顾总，你猜错了顺序，不是星星想做沈西什么人，是我和沈西想让星星做我。沈一鸣，顾总，要怪就怪你不懂得珍惜。爸爸，妈妈是不是真的不要我们了？怎么可能？我看夏星就是故意找沈家人来气你们俩，让你们俩吃醋呢。别相信他。他之前为了引起你们两个的注意，什么装生病、装车祸、装绑架，那这样的事干的还少吗？真的吗？当然了，这女人生了孩子之后啊，就会对孩子和家庭死心塌地。你可是她10月怀胎掉下来的一块肉，怎么可能放得下呢？我就知道妈不会不要我的。阿姐，你听我的，就亮夏星级。等过几天我想出办法，肯定让他乖乖回来。素素，你自己摔倒，你为什么不告诉你？可能是我太着急了，就伸手拽了夏小姐。我也没分清楚，究竟是夏小姐把我的手甩开了，还是我自己摔倒的。阿姐，素素从始至终也没说是夏星。再说了，子婷不也说是夏星，连他亲儿子都这么说的。爸爸，对不起，是我看错了。阿姐，子婷还小，你别怪子婷，要怪就怪我吧，都是我不好，我不该主动跟夏小姐说话。是素素阿姨好，妈妈只会惹我生气。好了，你先好好休息。谢谢你啊。这也是我的私心，当着顾怀瑾的面说出这些，是我等了很久的事儿。星星啊，你不用太有负担，但我希望你能明白我的心意。5年前我错过了一个机会，5年后我不想再错过我们之间的每一分每一秒。谢谢阿姨，我舅舅暗恋你很久啦。别乱说。他没乱说，只不过现在是命。谢谢阿姨耳朵红啦。你该去上课了。哦，谢谢阿姨，再见。拜拜。小姐姐，离婚的事儿你怎么打算的？我想知道，如果我没打算净身出户，我能分到多少？这个得看你和顾怀瑾结婚之后他赚了多少。正常来说，婚内财产你们是可以平分的。不过，顾氏权势滔天，恐怕他不能轻易的让你如愿。
不过你不用担心，我认识最顶级的律师，会给你争取最大的权益。如果我有他是婚姻过错方的证据，是不是赢面会更大一些？以顾怀瑾的人脉，即使你有证据能证明他是过错方，恐怕也很难赢。不过我可以帮你。你有办法？顾家即使有权有势，也是要脸的。一旦引起舆论，他们就会主动来找你谈判，甚至还会满足你所有的要求。就像上次一样。你是想好聚好散？不是啊，我只是不想我跟他的事影响到顾子婷。那你是想争夺抚养权？我并不想争夺抚养权，只是我不希望大人之间的事影响到孩子，毕竟我还是一个母亲。好，我会想其他办法给你找最好的离婚律师。谢谢你，阿明。谢谢，我想听的不只是一声谢谢。我现在不想听到答案，我会给你时间，你先解决你和顾怀瑾的事儿。走吧，等沈西放学，我们一起去吃饭。你也不想让沈西失望吧？好，走吧。欣欣阿姨，你还难过吗？你不要生子婷哥哥的气，他就是被那个坏女人给骗了。坏女人？是啊，我一点也不喜欢那个坏女人，一看就是满嘴谎话，还欺负欣欣阿姨。沈西一个小孩子都能看穿林素素的面目，顾子婷和顾怀瑾却深陷其中，看来他们是真的爱他。沈西，不提这些了，先吃饭吧。欣欣阿姨，你帮我点餐吧，你点什么我都爱吃。好。阿姐，那个叫沈西的孩子到底和夏小姐是什么关系？我看他对沈西比对子婷还好呢。爸爸妈妈真的不要我了，他不想要我，我也不想要他。没关系，子婷，就算妈妈不要你，素素阿姨也会一直陪着你啊。还是素素阿姨好，但是你们最多只能陪我半年。素素阿姨，我不想让你死，你不要死好不好？哎，对了，素素，阿姨的朋友给她介绍了一位姓唐的老中医，据说医术了得，如果找到他的话，她病情或许可以得到缓解。真的吗？不过这位神医不好找寻，阿姨呢现在正在全力派人去找，找到的话会第一时间通知你。好的呀，真希望老天能再多给我点时间，让我多陪陪子婷。要是能看到子婷长大，我也就死而无憾了。哎，不许胡说，会没事的。是啊，素素阿姨。好，我们点餐吧。子婷想吃什么？素素阿姨，我想吃奶昔。好呀，子婷想吃什么，我们就点什么。不行，子婷她乳糖不受，不能吃。妈妈不让我吃这个吃那个，说对我身体不好，可她却和别的孩子吃奶昔，她根本就在骗我，故意不让我吃而已。阿姐，我也想吃奶昔，点一份吧，就让子婷尝一小口，那么一点点，不会有事的。
别的孩子有的，子婷没有，她该多伤心呀！真不知道夏小姐是怎么想的，怎么对别人家的孩子那么好呀？哎，麻烦按照那桌的给我们也上一份。好的。听说这家餐厅的特色就是奶油蛋糕，夏小姐还真会吃呢。没来过好几次，可她一次都没讲过，还不允许我吃。子婷，这些甜品呢都是乳制品，妈妈是担心你的身体。她居然开始替夏欣说话了。子婷，你的身体情况不好，你刚刚也答应阿姨了，只吃一点点，你要说话算话哦。吃吧。难道他真的想跟我离婚？不可能的，他明明喜欢的是我。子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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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快叫救护车，快！好。这孩子好像是过敏了，得马上急救。晚了的话，恐怕撑不到救护车来了。阿姐，那现在怎么办呀？各位，你们有没有这方面的医生？如果你们把这孩子救了，我给你们1个亿，1个亿！我来，我就是外科医生。现在要马上做心肺复苏。住手！夏小姐，子婷现在情况很危险，赶紧让这位先生为子婷抢救吧。她现在的情况绝对不能做心肺复苏。这位医生，你都不了解具体情况就胡乱医治，还要真有个3长2短，后果你承担得起吗？我是专业医生，不管内外科病症都系统学习过，不像你只是个门外汉。哎，对了，你又是什么人，敢在这儿大放厥词？让夏星，能不能不要再胡闹了啊？夏星，能不能不要再胡闹了啊？郭怀姐，再耽误下去，子婷真的会有生命危险。夏小姐，我知道你也很着急，但这位是专业医生，比你我靠谱。专业医生，他要真是专业医生，就不会无脑的上来就心肺复苏。他呼吸不畅，随时有心跳骤停的风险。我先做心肺复苏，也只是为了稳定他的情况，有什么不对？你这个女人赶紧让开吧！别听到这个先生说悬赏1个亿，你就在这见钱眼开，不懂装懂。夏小姐，人命关天，子婷现在的情况真的很糟糕。如果你是为了钱，等抢救过后我们再给你好吗？夏星，你是不是想钱想疯了？现在子婷都这个样子了，你还有心情想着钱？顾怀姐，你若真的让这个庸医来治子婷，她真的会有生命危险。我是她妈妈，她的情况我最了解。她竟然是孩子妈妈，难道我真的搞错了？阿姐，快救救子婷吧！子婷现在的情况真的很危险，万一子婷不行了，夏小姐能负责吗？这个时候要相信医生啊！快，赶紧救人！救人！这可是1个亿呀！万一成功了，就能拿到了。不行，不要动他！不要动他！如果真的要救他，翻翻他的口袋，应该有急救药物，对他口鼻喷几下，应该会缓解症状。要等救护车来。根本就没有。怎么可能？阿姐，没有夏小姐说的急救药，赶紧让医生急救吧，不能再耽误了。素素，阿姐，快拦住夏星！现场有没有人？赶紧帮帮忙啊！夏小姐，我知道你现在在照顾别的孩子，心思不在子婷身上，可你毕竟是子婷亲妈，不能让她去死吧！天哪，她居然是孩子的妈妈！连自己亲生孩子都不管，现在还不让医生治疗，真不知道你到底是何居心！世界上怎么会有这么狠心的妈妈？
医生，你还等什么呢？你干什么？你干什么？这里不是你调皮捣乱的地方。现在子婷病发，你还跑来捣乱，你是想让子婷死吗？小小年纪，心思怎么这么恶毒呀？我没有要害子婷哥哥的意思。那你在干什么？我在救子婷哥哥。你说谎！林小姐，沈先生，你们到底什么意思？我知道你们和夏小姐关系好，想替夏小姐出气，但这关系到子婷的生命安全，绝不能儿戏。是吗？你现在言辞振振，但是夏晴是子婷的妈妈，从小到大，她照顾子婷的时候，请问二位在哪？哦，两位这么关心，但都不在啊。既然你们从来没有照顾过子婷，那你们为什么会觉得一个陌生人会比一个当母亲的更了解她？沈先生，这是我们家的家事儿，如果子婷有什么危险的话，哪怕你侄子是个孩子，我绝对不会放过他。哎，这孩子的情况好像真的好转了。哎，夏姐，你没事吧？现场应该有专业的医生，抢救的非常及时，而且能够准确的对症下药。这个孩子有点特殊，如果按照一般的心肺复苏的方法那这孩子早就没救了。小星，你们是孩子的爸爸妈妈吧？先给我来一趟。她不是子婷哥哥的妈妈，欣欣阿姨才是。小星，子婷还没脱离危险，跟我一块去吧。走吧，我和沈西陪着你。刚才就是他上蹿下跳的厉害，一直出言误导我们，还说孩子的妈妈是为了钱。这个女人故意把孩子的妈妈说成拜金女，真是太可恶了。这种白莲花也只有眼瞎的男人才看得上了。什么玩意儿？哼！谢谢，你刚才没有吃饭，我和沈西去给你买点吃的。去吧。小星，刚才的事情，抱歉。林素素，你给子婷吃坚果，所以她才雇你的，对吗？我没有。我看过素素点的东西，没有见过，你是不是误会了？走之前我看过了，你们点了我给沈西点的奶油蛋糕，里面的夹层有坚果。对不起，我不知道蛋糕里有坚果。华景，对不起，我该死，是我没有照顾好子婷，你打我吧。是子婷非要点跟你们一样的，这件事儿跟素素无关。你的意思是在怪我？夏小姐，我跟阿锦也是为了子婷好，她当着我们的面吃，总比在背后吃要好。让她过敏抽搐，差点发生生命危险，这就是你说的为她好？我怎么还想问责？对不起，对不起。子婷的事情。原来你顾怀瑾也会道歉，可惜已经晚了。我不需要你的道歉。事到如今，你还在护着林素素。素素她不是故意的。那我们无话可说。小星，给我1分钟好吧？是我们之间有很多误会，我发现我根本不了解你，就像我不知道你会拉小提琴。我知道你受了很多委屈，
给我时间让我弥补好吗？弥补？碎了的镜子能补吗？破镜重圆这种童话，顾总也信。顾总，自重。这是我们的家事，与沈总无关。是吗？星星马上就要跟你离婚了。我是不会离婚的。顾总，你根本就不会拥有星星，你根本就不知道到底失去了什么。不信是吗？顾总，不如你去查一查，3年前6月10号到底发生了什么。阿明，我们走吧。小星，顾怀瑾，今天我会留下来照顾子婷，希望你明天能把离婚协议签好给我。夏星，我是绝对不会离婚的。该死的夏星！3年前，那不是素素回来的那天吗？那天发生了什么？你去查一下，3年前6月10号那天，夏星在干什么？糟了，绝对不能被怀瑾发现。你怎么会知道那天的事啊？因为从那天起，我一直活在痛苦中。怀瑾，我被绑架了，你快来救救我好不好？夏星，你到底有完没完？我说了，今年素素回国，我要去接机，你一定要这么做是吗？我在你心里就这么不重要？看着像个豪门太太，结果你老公根本不信，害得老子白忙我一场。星星，星星。 Walking up alone and cold 내 외침을 던져 헤어날 수 없는 빛 주로부터 숨겨 Run into the frozen 当时是你救了我，抱歉，我去晚了。我那天给顾怀瑾打了很多次电话，但他却以为我在骗他，最后也不知道是谁救了我，没想到是你。这些年，我一直在找你。星星，过去都不是你的错，错的是辜负你真心的人。我一直都在等你。 只要你回头，就能看到我。 Oh, every time I see you 그대 눈을 볼 때면 자꾸 가슴이 또 설레어와 내 운명이죠 세상 끝 星星，你一夜没睡，在这照顾我买了早饭，过来吃点吧。妈妈，子婷，你醒了，来，起来，还有不来。 叔叔阿姨，我妈妈呢？叔叔阿姨，我妈妈呢？
你妈妈昨天一直在照顾沈西，我没看到她来这里呢。难道我妈妈真的不要我了吗？其实，我不该说的。叔叔阿姨，你快说！你放心，我不会告诉别人的。你之前晕倒，你妈妈一直不让医生救你。你说，你妈妈会不会真的把沈西当成自己儿子，不想要你了？没妈妈，她不要我，我也不要她了。只要子婷站在我这边，阿姐的心也就在我身上。阿姐，子婷还在医院呢，你怎么想到让我去看病？阿姨找了个神医，据说可以治百病。素素，你的病一直拖下去也不是办法，况且我也有我自己的生活。阿姐，你是嫌弃我了？哎，我没那个意思，我只是在想，这样对夏星不公平。夏星，反正都是用意，不一定能发现。老爷子，哎呦，这不是新丫头吗？怎么今天想起来看我这个老头子啦？老爷子，是我不好。这是沈西，最近有点感冒了，我带他来你这看看。韩爷爷好，我听欣欣阿姨说你是神医。哎呦，这孩子嘴可真甜呐！夏小姐，你怎么在这儿？夏星，我告诉你，你要是影响到素素的治疗，我饶不了你。专业，阿姐，你吼我干什么？放尊重点。他肯定是想影响素素的治疗，不能让他得逞。夏星是我的徒弟，你们对我徒弟这个态度，不想治病就滚蛋！她一个家庭妇女，是你这个神医的徒弟。夏星，你跟唐老爷子认识的事情，你怎么不告诉我？你也没关心过。让我猜猜，你就是夏星那个不长眼的前夫吧？您怎么说话呢？怎么，我说的不对吗？你问我和夏星是怎么认识的，那我就告诉你。老爷子，我老公有胃病，经常失眠，还有我儿子总是过敏，我想跟您求个方子。我不看有钱人。老爷子，都说您是十里八乡最厉害的神医，只要您愿意给个药方，想让我做什么都行。你真这么诚心？那就过来给我打扫1个月卫生。好。可怜天下父母心呐！哎，丫头，你过来。为了你，给你儿子治病，新丫头在我这儿打扫卫生整整1个月，而你呢？你又在干什么？夏星，你什么你？你那个时候在陪着另外一个女人为她治病，你也不想想你自己的失眠和胃疼的毛病有多久没犯了？你知道她熬药把自己的手烫伤了多少次吗？华姐，这是我特意给你熬的调理身体的药，你快喝吧。喂，什么？素素发病了，我现在就去。华姐，这是我给你熬了1下午的药，手都烫伤了。够了，你看到素素发病，
所以你也想着是吧？小星，阿锦，我们先让唐医生看病吧。哦，要看病的就是你啊。嗯，手伸过来。唐老爷子，病情如何？我看呐，病得不轻，难治。果然是个庸医。那能不能治啊？你们这群没良心的，我不想治。哎，那可不行啊，唐老爷子，您可答应过我们要给素素治病。你要是食言，你就是杀人犯。那好啊，既然你们想让我给他治病，那就留下来打杂吧。您是诚心侮辱我们，是吗？哼，当初星丫头为了给她老公和儿子治病，在我这儿打杂了1年，你们这儿，哼，你们这又算什么？我留下来。那好啊，星丫头，来，跟我来，让他们在这儿吧。小星，叔叔，你能帮我拿点药吗？我够不到。唐老，林素素到底得绝症了吗？自然是没有。你看她蹦跶的那么欢，像是得了绝症的样子吗？是啊，是个人都能看出来。可惜，有些人就是眼瞎。要我告诉他们吗？顾怀瑾和张毅现在被林素素迷得团团转，那个女人掉几滴眼泪，就算我们把真相说出来，没人会信。聪明，新丫头，她不是愿意装病吗？这一次看我不好好治治她。夏星，你这个毒妇，你都把素素的手扎流血了。夏星，干什么？不如问问你的白月光，顾子婷是个病人，昨天才刚洗完胃，为什么还要在药里下苍术？他对这个严重不？我忘了，阿姐，对不起，我真的忘了。你忘了？我明明说过那么多次，你轻飘飘一句忘了，你到底是何居心？我真的忘了，我只是想着为子婷好。素素不可能害子婷，你少在这胡说八道，挑拨离间。你也这么觉得？素素她也不是故意的。好，你说不是，那就不是吧。小星，你到底想干什么？我看你手也受伤了，我带你去包扎。我不用顾总关系。夏星，顾怀瑾，别告诉我，到现在这个事，你还觉得我在跟你闹着玩？我除了离婚，我跟你没什么好说。阿锦竟然开始相信夏星，还关心他。素素，你怎么了？阿姨，我没事的，我的手一点都不疼，只是我的手是用来弹小提琴，现在却……阿姨，你千万不要怪夏小姐，她肯定不是故意的。素素，你别去夏星说话，这个贱人这么欺负你，我饶不了她。夏星，让你受点教训，你行？夏星，你敢欺负素素，今天就把素素抱走。哟，火气这么大，是不是有口臭便秘了？臭死我！你敢动素素一根汗毛，我把你这一身老子都给你拆了！你个熊孩子！夏夏，你敢泼老子？你不要命了！
我弄死你！我就不姓庄。庄叔叔，你不姓庄，你是想跟林阿姨一个姓吗？那我以后就该叫你林叔叔啦。我弄死你！阿姨，别冲动，有什么话好好说。我没事的，我的手真的一点都不疼的。这个蠢货，我让他打夏星，他砸什么东西？开门！开门！我们怎么办？我看那个叔叔已经失去理智了。没事，我现在就报警。你好，我要报警。我们现在外面有个疯男人，杨毅说要杀了我们，一直撞我们的门，我们害怕极了。我们这有个5岁的小孩，还有个70多岁了，根本不是他的对手。出来！出来！阿姨，你住手啊！王毅，干什么？阿星呢？他没事吧？阿锦竟然在担心夏星这个贱人。何先生，您涉嫌损害他人财物，并且以暴力手段威胁恐吓他人，情节恶劣，请你跟我们走一趟。开什么玩笑？大不了老子赔点钱，凭什么抓我？庄先生，您已经涉嫌恐吓，请马上跟我们走。把放开我！放开我！阿姐，警察先生，阿姨她不是故意的。夏小姐，你快帮阿姨解释解释啊！警察先生，请把他带走。我这里好端端的莫名其妙被砸，我是一定要报警的。我好害怕呀！你们这群贱人！阿姨，走！阿浅，难道你就这样看着阿姨被带走吗？小星，你有没有事？有没有受伤？顾怀瑾，少假惺惺的，这件事情没完，我们绝对不会同意和解。张毅这次坐牢坐定。不是，我不是为了他，不是为了他，难道是关心我？算了吧，顾怀瑾，自己信。阿姨一向很紧张你，你是不是说什么？你怀疑我？如果是的话，这件事因你而起，自己解决。阿姐，我苏苏，苏苏，苏苏。于终于成功。很严重吧？是啊，很严重。这死老头子果然是个阴。那怎么治？简单，药我已经配好了。不过呢，你要答应夏星一个条件。什么条件？顾怀瑾，签了离婚协议书，我们就把药给李素素。夏星这个蠢货，竟然真的要离婚！你拿离婚协议威胁？摆在你面前的选择很简单，离婚，我们立马把药给李素素。阿姐，我好难受啊！你不用管我，你不要和夏小姐离婚，我不是来破坏你。顾怀瑾，你最爱的林素素现在等着你救她，你难道要眼睁睁看她这么难受吗？阿姐，我不难受了，你不用管。好，好。夏星，真的确定要跟我离婚吗？我确定。10个亿，你为了钱才要跟我离婚的是吧？什么？10个亿？哎呀，夏小姐，你怎么能要这么多钱呢？没错，10个亿。夏星，我发现我确实不了解你啊！你为了钱跟我离婚，怎么沈夜明不给你钱啊？他竟然这么恨我！顾慧姐，
我不是你可以随意动手的玩偶。夏星，从前你不也是这样跟我谈条件的吗？还用子婷来威胁？你10个亿，签了离婚协议，我可以保证，林素素的病我们绝对会治好，不会让顾总白花这笔钱。这笔买卖对顾总来说很划算，不是吗？你真的夏星，跟我离婚你就这么高兴？夏星，这笔钱我一定让你吐出来。明天一早，不见不散。顾总，你就这么同意跟夫人离婚吗？离婚还有冷静期呢。再说了，他想离婚没那么容易，况且离婚还能复婚。啊？这夫人能同意跟你复婚吗？他在意的是林素素，只要把林素素的病治好了，把她送走，他就不会出现在我们的身边。到时候我就把夏星追回来，然后重新开始。还能重新开始吗？哎，夫人到了，还有沈总。恭喜你啊，终于可以离婚了。谢谢您。离婚之后，可以考虑我们的事情吗？夏星，就这么迫不及待吗？既然来了，就别耽误时间了，赶快进去吧。夏星以前只会对我笑，什么时候开始，他对我再也没有过笑脸。夏星，你现在后悔还来得及。夏星，我最后再跟你说一次，我跟林素素我们两个之间没关系，是你误会我了。我不和你离婚，就活该在家等着，等着你照顾完林素素，回头施舍的看我一眼。我在你眼里就这么卑贱了？在这1个月之内，2位依旧可以撤销离婚。如果2位坚持离婚的话，1个月后再来办理手续即可。谢谢。哎，阿姐，你终于离婚了，你很开心？没有，我这不是刚被保释出来，有点高兴吗？哎，我可听说了，夏星竟然拿走你10个亿，这女人也太狠了。那是我亏欠她的。阿锦这是怎么了？他不应该庆祝吗？我知道了，一定是被夏星那个贱人拿走10个亿，他不甘心。是啊，夏小姐什么都没做，就轻松拿走了10个亿。不行，这事不能就这么算，我一定让他把这10个亿给我吐出来。妈妈，我做右善终。子条，你听话好吗？你不吃东西这是不行的呀。妈妈真的不要我了。夏小姐现在每天都在陪沈西呢。喂，妈妈。子条，你去哪儿？亲亲阿姨，你特意给子晴哥搞了右善终，他肯定会喜欢的。谢谢你陪我来。妈妈真的不要我了，她要沈西。子条，你看你妈妈，她真的不要你了。夏小姐怎么能这样？她明知道你在医院，还特意带着沈西。你看，她手里拿着药膳粥，肯定也是特意给沈西的。可惜啊，你再也喝不到。就是他，抢走了我的妈妈。把妈妈还给我！小心！小心！没事。妈妈，我也受伤了。妈妈，你之前爱的只有我，为什么现在看也不看我？为什么只关心他？你难道不该道歉吗？我没错。子条，你没事吧？来。
夏小姐，你也真是的，子婷才是你的亲生孩子，你怎么能这样呢？林阿姨，你为什么每次都在挑拨？什么？子婷哥哥是欣欣阿姨的儿子，他最爱的肯定是子婷哥哥。可是每次在你口中，欣欣阿姨好像都做错了。我没有。你别冤枉素素阿姨，是妈妈不对，她一点也不关心我。你走吧。林阿姨，你看起来好像很高兴。你瞎说什么呢？子婷哥哥，欣欣阿姨最关心的就是你。你那天过敏，其他人都拦着欣欣阿姨，欣欣阿姨为了救你一直在抗争，没有人比欣欣阿姨还要担心你。真的吗？嗯。你为什么要骗我？还有你住院那天，欣欣阿姨一直在守着你，她连眼睛都没有舍得闭一下。可是我起来没有看到她。欣欣阿姨也要休息的，她是你的妈妈，她也是个人，她不是你的保姆。就连今天也是欣欣阿姨做的药膳粥给你送过来。好了，神仙，别再说了。妈妈，我错了，你别不要我好不好？子晴哥哥，不要因为这种小菜影响你和欣欣阿姨的关系。你们谁是小三呢？你明明知道欣欣阿姨和顾叔叔以前是一对，你还插足，你不是小三谁是小三？你是个死孩子！怎么还要对小孩子动手啊？我们走吧。妈妈，我错了，你别不要我。顾子婷，我早告诉过你，这是你自己的选择，你也长大了，是时候承担你的选择。走吧。妈妈，怎么了？夏小姐带着沈西说了几句话，子婷就变成这样。子婷，发生什么了？还是小三吗？子婷，你胡说什么呢？阿姐，都是那个沈西，她在子婷面前乱说，夏小姐也真是的。素素，你为什么一直在子婷面前挑拨她和夏小姐的关系？我没有。爸爸，妈妈真是不要我们了。放心，爸爸会把妈妈追回来的，她不会离开我。好。子婷，没事，素素阿姨还陪着你呢。不要，妈妈。该死的野狼！顾怀金打电话说子婷又生病了。别着急，我陪你。子婷，妈妈，你来了，你还是要我的。你没事儿？我就是想你了。妈妈，素素阿姨把这个杯子还我了，我现在送给你，好吗？你回来吧。你觉得我现在还想要吗？夏小姐，你怎么能这么对自己的孩子呢？自私鬼！夏夏，子婷很想你，你是她妈妈，难道你眼睁睁的看着子婷活在一个不健全的家庭吗？够了，顾怀姐，你未免太自私了。我在跟夏星说。我现在有资格和你说话。夏夏，你跟他在一起了？不然呢？顾总，你有什么资格指望夏星回头跟你复婚？5年前，夏星拿到了大奖，等待他的是无数的奖项和全球最顶尖的音乐待遇，可他全部都拒绝了。他在自己最巅峰的年纪，为了你做了家庭主妇。他这个弹奏小提琴的手，为了你开始做饭洗衣，可你珍惜过吗？他为了你，为了顾子婷，付出了自己最好的年纪。
甚至还为了你的白月光做药膳。可你又给他了什么？我只是……你只是什么？顾怀姐，我问你，这5年来，你有真正了解过夏星吗？你质问他，不知道他身份，但是你了解他生活的日常点滴吗？你知道他喜欢吃什么，他不喜欢吃什么，他吃什么过敏，这些你了解吗？你不知道，因为你所有的心思都在林素素身上。夏星为了你放弃自己的一切，而你呢，让他隐婚，他身为你的老婆，却过得连小三都不如的日子。可是素素她身患绝症，我总不能眼睁睁看着她我什么都不做吧？这种话，只有顾总你信吧？沈总，这话什么意思？沈总，你不要胡说！老爷子，你怎么来了？沈彦明这小子都已经搭建好了舞台，我怎么能不来呢？姓顾的，看看清楚，这个林素素根本就没有病。你见过哪个得了绝症的人还能像他一样活蹦乱跳的？还能像他一样活蹦乱跳的？林素素，你骗我！我没有，阿姐，你不要信，这个唐老爷子和这个夏小姐是一伙的，这肯定是他们伪造的证据，我是真的得了绝症啊！是呀，天天活蹦乱跳，只要一有事就立马晕倒的绝症。这份报告是当初他到我诊所做的所有检查，我可以拿我的职业生涯来保证，绝对不会有任何问题。顾总，我知道你不信，所以我特意找来了人。你怎么在这儿？这个王医生就是告诉你黎素素得了绝症的那医生吧？王医生，说实话，说清楚！是林小姐给我钱让我帮她作证，顾总，你就饶了我吧，再也不敢了。你闭嘴！素素，你骗我！你以为你得了绝症，你竟然骗我！阿姐，我不是故意要骗你的，我就是太爱你了，我想跟你在一起，你原谅我吧，好不好？顾总，你聪明一世，竟然让这么样一个女人把你骗了，还辜负了曾经最爱你的人。夏星，对不起，我知道错了。这啥？是我放的枪，就是这个女人夏星泄露商业机密。庄毅，谁让你报警的？我看不惯，凭什么他跟你离婚就坑了你10个亿？你放心，我肯定帮你把钱要回来，这事你别管，交给我。夏星他没有泄露机密，这10个亿是我给的，算是我亏欠的。阿姐，张毅，以你脑子应该想不到这些，是林素素让你这么做。你为他做了这么多，可他把你当成什么？他连没有得绝症都没告诉你，他的心里只有顾怀瑾。你呢？你又算什么？你少在这手不离剑！我只是实话实说，难不成你以为你做的这一切能打动林素素？我告诉你，不可。你在他眼里只是一匹。你闭嘴！张毅，你以为你随便报个警就能把星星带走吗？你这是虚假报警，我可以追究你的责任。而且警察来不是找你的。你什么意思？我们接到沈先生报警，他最近协助我们抓到了3年前绑架夏小姐的人，绑匪举报策划绑架的是林素素。林小姐，跟我们走一趟吧。林素素，是你让人绑架的夏星。阿姐，你救我！救我！不可能，这肯定是骗子。方毅，你既然这么舍不得林素素，还虚假报警，那你就跟他一起去做好了。阿姐，这可是骗子，怎么可能是真的？可能，阿姐，我天！你什么时候做的这些？我说过，在顾家受的委屈不能让你白受，欺负你的人必须要受到应有的报应。是啊，沈叶明这小子可是煞费心思操办了这一切，老头子我肯定得来凑凑热闹。谢谢你。夏星，我顾先生，多余的话不用再说了。离婚冷静期结束之后，我希望你遵守约定。我们走吧。夏星。
爸爸，妈妈真的不要我们了吗？夏星，给我1分钟好吧？我知道，我说再多都没有用，是我有眼无珠，错付了你。我知道你为我付出了这5年，付出了很多很多。林素素现在已经坐牢了，我不会帮她，这是她的报应，也是我的。放心，我会照顾好子婷。你已经为我们2个付出了5年，我们不应该再阻挡你的未来。我们会好好祝福你的音乐会会顺利进行的。对不起，妈妈，我可以参加你的音乐会吗？妈妈，你要幸福，我和爸爸会为你加油的。好。走吧，全球音乐会第1站，巴黎。好。